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我们今天修这个海尔的柜机，没电。这个机器的问题就是上电之后，这个屏幕就一直这样闪烁啊，不能开机，所有的按键呢都没有了反应，估计是坏了。猛地一看，还以为这个电机是直流风机的，这么多线，其实它还是交流风机啊，因为还有电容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开关电源坏的几率应该是比较大的。不过我们先要测一下电压是不是正常啊？这电压如果接触不良的话，它也会出现这种闪的情况。我们现在测一下电压，电压230-2伏没有问题。那估计这个机器的就是开关电源出现了故障。开关电源坏其实也可以修好的，但是用户觉得修一下花200多太贵了，决定呢换个新的。于是我暂给它整了一个万能的板子。今天就可以使用，它们主要是急着用。更换万能板的话也是非常简单的，但是这个线头比较多，我们一定要理清楚哪根线对应的是什么功能，这样的不差错就不会出现问题。比如说我们这个外风机、外四通阀还有压缩机是对应的什么颜色，我们在剪之前一定要记好了，然后接的时候不要接错，基本上不会出现什么问题。像这个通用版有一个缺陷，就是百伏电机都不能用的。原装的是步进电机12伏的，这个途万能版的话，它是220伏的同步电机，所以这个功能没用了。像这个通用版上面每个功能都写的有文字啊，我们只要记好我们原先的线对应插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换完之后，这个就是我们的遥控接收板了，直接固定在上面就可以了。最后的话就是把所有的线啊整理的比较整齐一点，然后不让它那么混乱，以免造成短路什么的意外情况。现在已经开机了，我们来测一下压缩机和电复热它的电流怎么样，能不能正常工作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电复热是9安，那么压缩机的电流的话，正常也在9安左右应该。这个有点难卡啊，这线有点乱啊，9.55安那也正常，所以这个现在的机器已经可以正常工作了。我们这个板子已经换好了，主板盒盖一定要装好，以免发生意外。出风效果杠杠的这个机器呢，我们今天又修好了，现在准备去收米吧。